Hello， 欢迎来到今天的科技要闻。那今天呢，会分享两则科技时事跟一则城市有什么系列。首先来看到我们的第一则，就是 iOS 13即将开放 NFC 功能。NFC 呢，简称近场通讯，能让两个电子装置进行无线的数据交换，像是我们的手机还有电子票务。那这个功能可以应用在我们的票务、门禁卡，还有电子支付，像之后会改版的身份证呢，也能放置手机中，让我们不用担心有证件没带的状况发生喽。再来到我们第二则，就是 Google 呢已经将85个内含恶意广告的应用程式呢下架啦。那这些应用程式其实都有特定的名词，再来呢，这些恶意的广告其实都会在你解锁萤幕时触发，就算你将你的桌面捷径删除，它也是会遗留在你的行动装置中。那未来 Android 8.0 之后会有多一道安全机制下来提醒我们使用者是否要进行最后的安装，但还是希望未来要下载应用程式前呢，先关注一下本身程式内容的评价，以及要了解一下它是否有存在的风险哦。最后呢，来到我们程式红什么系列，上半有提到我们的 PHP， 那今天就下来介绍我们的 WordPress。WordPress 呢是一个可以轻松架设个人网站还有部落格的一个平台，还有丰富的套件可以做使用。有了这些套件呢，能在你网站的维护、使用还有管理呢，都有非常大的帮助哦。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啦。如果想要了解更多新奇的资讯的话，就赶快来关注我们吧。那下周我们的科技要闻再见哦，拜拜。